到新闻现场，美国前总统川普在当地时间24号的晚上，向乔治亚州亚特兰大富尔顿郡监狱来投案，而档案的照片也跟着曝光。Really believe this is a very sad day for America. This should never happen. We did nothing wrong. I did nothing wrong, and everybody knows it. 川普在搭机离开乔治亚州之前，他是向记者来表示，他的案子是对正义的嘲弄。川普因为涉嫌推翻2020年大选的结果，日前遭到乔治亚州起诉。24号晚间，川普在乔治亚州主动投案，稍早获释搭机离开。而富尔顿郡警长办公室已经公布了他的嫌犯档案照，而川普也是美国史上第一位拍摄口卡照的美国前总统。Hello， 我是冯维芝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